朋友们，你们有见过这样的哆啦 A 梦吗？她竟然成为了众多小伙心目中的女神，就连天皇也前来求亲，声称非她不娶。假期临近结束，大雄主娶物语的读后感却一直没有完成，而哆啦 A 梦前一秒刚发现这是个和辉夜姬相关的故事，后一秒就被大雄一把薅进了怀里。好家伙，这个谁能扛得住啊？哆啦 A 梦只得默默拿出道具保命。由此，神奇的故事进入了加载。哆啦 A 梦两人穿上能进入故事的鞋，跳进了一片竹林。竹林是故事开始的地方，一位伐竹翁到这儿捡到了藏在竹子里的辉夜姬。突然，伐竹翁上线了，哆啦 A 梦利用缩小灯将自己和大雄变小，为了隐藏，两人还直接就把自己挂在了竹子后头。但是就是那么意外，伐竹翁因为被缩小灯的光亮吸引，来到了他们藏身的竹子前面。说时迟那时快，就在二人毫无准备之际，伐竹翁刀起刀落，大雄狠狠摔在了地上，哆啦 A 梦则掉进了竹子里面。哇哦，这不是一个球一样的婴儿吗？伐竹翁立马就把娇小可爱的哆啦 A 梦带回了家。而这个时候，哆啦 A 梦被老奶奶抱在怀里，整个人都无语极了。但没成想，缩小灯的效果突然结束了，哆啦 A 梦瞬间长大成人了，来不及思考，哆啦 A 梦仓皇而逃。与此同时，大雄也恢复原样，与之会合。这不好了，哆啦 A 梦被当成辉夜姬，还逃了出来，这故事算是进行不下去了。不过你有着良计，我有过墙梯，为了读后感，大雄决定好好坑哆啦 A 梦一把。于是乎，他拿出换装相机，就是咔嚓一下，直接把哆啦 A 梦整成了个女装大佬。另一边，大雄也没闲着，竟然在大街上分发传单，告诉大家伐竹翁家里有个如花似玉的宝贝女儿。得嘞，美女谁不喜欢呢？一时之间，小伙们竟然纷纷爬上墙头，想要一睹芳容。当然，也有那无动于衷的，竟然表示那只不过是一个长得像狸猫的怪物。好家伙，这能忍！哆啦 A 梦立马拿出弹琴机器人，帮忙演奏美妙的乐曲，还用标准书信笔和美声麦克风唱起了动人的歌曲。一瞬间，哆啦 A 梦便征服了院子外边那群年轻的小伙，但也因此辉夜姬的美名传遍了四方，各大贵族都想把哆啦 A 梦娶回家里。不过结婚是不可能结的，哆啦 A 梦让他们每人为自己寻来一件世间并不存在的宝物，当然也有那带来虚假之物的小伙，却被哆啦 A 梦给直接拆穿了。后面天皇亲自来访，想招哆啦 A 梦入宫侍奉，哆啦 A 梦不以为然，跪在父母面前便立马表示离开的日子将会到来，满月的时候，月亮上的人将会把他带走，不想也能够知道。这结局天皇能接受？他立马带领人马将伐竹翁家里围了个水泄不通。这下事情闹大了，大雄整个人担心的不得了，哆啦 A 梦却满不在意，坚定的认为故事会有个完满的结局。后来还因为嫌弃衣服让自己行动困难，假发也非常闷热，一言不合便卸掉了所有的伪装。好家伙，把守的门卫吓了个半死，连忙大呼一声小姐是狸猫变的，紧接着还带领自己的小伙伴对哆啦 A 梦发动了攻击。见此情景，大雄手足无措了起来。这时一束月光射在了院子里，大雄踩着无形的阶梯不断向上，很快就在哆啦 A 梦被逼入墙角的时候，又有一束月光射了下来，原来是大雄搬来了救兵。就这样，哆啦 A 梦顶着辉夜姬的头衔，坐上了回月宫的马车。虽然仙女姐姐们的脸上写满了肉眼可见的嫌弃，得嘞，至此故事正式结束了。后来大雄拿着完成的读后感，信心满满的交给了老师，而老师则因为大雄把辉夜姬写成了狸猫，整个人都要气炸了。好了，本期问题，你们喜欢这样的哆啦 A 梦吗？欢迎大家留言点赞和关注哦，咱们明天见。